随着2015新环保法的实施和企业各种制造成本的上升，家具行业对木材加工机械提出了新的要求。Linze将在生产工艺的改进和产品的环保节能、智能化上面投入更大的研发力量，满足家具企业油改水的需求，提升油漆的利用效率，减少 VOC 的排放，配合家具企业对个性化定制的需求。Linze致力于油漆涂装设备的研发生产。Linze产品适应新的形势，向智能化、工业互联网化、环保节能方向发展。为用户创造价值是我们的宗旨，做高品质的产品是我们的信仰。北京木工展作为Linze产品和品牌重要的展示和推广平台，Linze已连续参加了20多年。通过每一次的参展，都提升了我们和上下游企业的交流合作水平。我们希望2016年的北京木工展，在互联网+的理念下，让我们参展商在一个更大更宽的平台上交流互动合作。2016年，在经济下行的大环境下，Linze加快产品的转型升级，推出在油漆滚涂、油漆干燥、油漆回收等各方面有较大改进的产品，把更环保节能的智能化产品展示给大家。